哎，大哥跟我想问你，你这个跟小孩实际上住有什么样实际上发生的问题吗？同住的时候，还好啦，因为我在家，其实我跟少伟一样，也是茶来伸手。所以不是孩子，反而是你。对啊，孩子其实我也很开放啊，很开明啊。小孩子有两种人啊，有他生活的方式。我有。这是一个任女人最讨厌又最爱的两个男人。哎，可是你还没有跟媳妇儿同住的经验，对不对？跟小孩女朋友同住的经验，所以我很担心，就小孩女朋友啊，在家里住久了以后会产生感情的。对啊，你什么感情？哎，你不要想歪，不是那种。我知道，就是你会觉得好像自己的女儿，因为我没有女儿。对对对对，万一分手的时候，万一将来儿子不娶她，你还不高兴？哎，对对对，是不是？分手我难过，我气儿子气得要命，我气好几天呢，我那难过，那个心脏那个血压快。高起来了，后来你就去把他的女朋友追回来。对，我就叫他跟我一起睡。喂，没有。OK， 所以你们实际上住还没有碰到什么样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倒还好了，有一些只是就是觉得小孩子房间有时候不好不整理什么。其实我跟赵哥一样。OK， 哎，我都会，反正你们不做，我来做。 因为就是因为有人做嘛，对，养成他们都觉得我们不做，反正就会一定会。没有，我在想说小孩。但是虽然这么说。 但是我不会刻意去，像以前像我一样那么严格，哎，你们都觉得赵哥一定很严格，但是我不是的，我是要用行为感动你，用行为教化你。你同住的经验是跟赵又廷一起同住吗？赵又廷跟还有他哥哥，那你同住，就赵又廷结婚了之后，你没有同住过吗？没有。 那你们他就自己说的住楼上，他哦他不敢跟你同住，他们结了婚之后没有同住原因是他一开始有同住，但是他有客观因素，就是说他们不会常常在台湾。OK， 那时候还没有小孩，或者有的小孩他们就在楼上弄一个房间，弄个房子，所以他们在楼上住，那。 吃饭就下来了，那快吃饭前呢，这些媳妇儿都很识相，也都很懂事，4点半就下来了，她先下来。我觉得这样的状况要不要帮忙婆婆？很棒，完美，这种就已经完美。我觉得太完美。她只要下来主动开口，我告诉你，父母亲都是一样。开心死了，你只要这么说了，哎呀，随便啦，对啊，要不要帮忙？哎，不用不用不用，可是。 但是你偶尔也要给他一点做的机会，因为这是你常常说不要不要不要，他就不下来做了，他就视而为当然了，就是你刚说的习惯。说哎好啊，你就尽量分配工作，就像我们对孙女一样，2岁多，他也要参与，尤其是女儿。哎呀，这个孙女跟鸡婆女生啊，我跟你讲，跟儿子完全不一样。尤其是小孩2岁多，他就有一些思想的。 作为他想要去摸出这个碰触这个世界，参与的哎，2岁他就好奇啊，然后天才宝宝，你要是帮忙啊，好，很简单，派他一个能力范围可及的工作，从此他要不到不准任何人拿碗筷，哎呦，三金纸要他来配，给他8个，他不要，他要自己拿。 然后我就说这是8只了，他要一根一根的数出8只，他才认同。哦，我觉得这个爷爷跟孙子都是100%的包容，完全。那他这样出去外面吃饭的时候，他会不会要求那个服务生这样子？他要自己。你知道他在隔壁桌已经服务。好，要不要帮忙摆？因为很多小孩子都听老师说的，爸爸妈妈说的是个屁，老师说的。我说那个是锅贴，他前2天做了个锅贴回来了。 好了吧？那怎么办？还是不能够退缩。明天我带你到学校去告诉老师，这是锅贴，不是水饺。因为这个老师错了嘛。好可怕。锅贴是捏一个上面两头还镂空。这个水饺怎么煮？是。这是锅贴。老师说水饺，我去找那个老师。好，是锅贴。我要刚刚讲到锅贴好吃啊，锅贴很好吃。刚刚讲到媳妇一来要帮忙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听我这个，有时候笨手笨脚的媳妇，我觉得还是不要帮忙，因为佩珍啊，她就是第一次去看她公婆的时候，就喝心不嘛，洗碗，人家家里教的就是你去人家家里吃饭，洗碗要帮忙，吃完要帮忙洗碗。对，这是礼貌嘛，对不对？基本上。所以她进来了就说妈，你跟佩珍做妈妈说妈，我来洗啦，我来洗啦。那你煮菜那么辛苦，
看快餐，哦，无这顿就给你洗了。
看好了吧？那出手笨脚的还是就挤着嘛，婆婆整身这样。对啊，对啊。好的，我要问一下老师哦，这个十二星座里面有没有怎么样跟家人哦这个相处沟通更融洽的？小孩的问题呢，现在成长过程他们或多或少知道自己星座的性格影响他很多啊。那十二星座关键词浅显易懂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如果你有射手座、狮子座、牡羊座的家人，第一点，跟他说话单刀直入，不啰嗦，不要在后面再碎碎念了，火象会发飙，他也听不完。第二点就是幽默的语言很重要，永远你讲的是再严肃或是说教，都要加一点好笑的感觉的，让他感觉气氛轻松，火象就比较能听得进去。第三个就是平行对话，类似像，雨柔啊，我跟你讲，不要分高低。无论你跟是长辈还是这个晚辈的小孩，火象星座永远是喜欢像朋友般的对话，那这有助于你家人之间，特别是起了冲突之间的沟通啊。土象的家人感觉起来就严肃一些，摩羯、处女，好，跟金牛啊，这三个星座呢，我们来看，细腻专注的眼神很重要。这种嘻嘻哈哈的方式适合跟火象说，土象无论你讲的事情是多滑稽啊，还是多不重要，你都要很诚恳看他。爸爸跟你说啊，以后你这样会比较好一点，调整作息其实对你的身体会好一点。好，你要用诚恳细腻的专注的语言，让他觉得哦，你讲这话是真心的关心。真的，你现在能理解我跟我女儿在聊天的时候有多么的困难吗？好累哦，因为我是火象，因为你是火象啦。然后我什么事我都觉得反正就嘻嘻哈哈，大家带过这样。你看人家小珍，你单刀直入、简短语言的妈，真的跟一个需要细腻专注、庞大语言的小孩，真的，那你就会有点没耐心。交给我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赶快带去，赶快带去。火象妈，你才达到一点而已。还有循循善诱，有时候他听不懂，因为土象很重视逻辑。如果你讲话很快。很跳跃，他听不懂。可是土象最没有逻辑呀，所以他要你解释给他听呢。妈妈，你可以从一开始再讲一遍，为什么要这样？这件事怎么做比较好？那接下来呢？土象会要听你的说法，要说服他嘛。那再来一点，你要念他骂他的时候，点一下就好了，点到为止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自以为很聪明，自尊心很强。他开始觉得要受伤了，麻烦你千万不要讲，点一下他就好，不要点破。对，好难哦，最喜欢点破了。那这一组啊，风象家人哦，那风象是双子、水瓶跟天平。你是？我是巨蟹，巨蟹是什么？那风象的家人很聪明，他们也很奇怪。跟这个风象家人说话的时候，请引用范例。宝妈，你其实这个男朋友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看哦。张曼玉啊，他是这样去处理的，关之琳啊，他是这样应对的，他就会觉得哦，你用这样的例子比对我，代表你觉得我是张曼玉，我的 level 就已经到关之琳跟张曼玉了。对对，我现在都是要教我小孩，赵又廷就是这样，对，真屁。所以风象用这个方法，那第二个就举证说明嘛，因为你要刚刚就说了，其实他两个是结合的，他们是讲证据案例出现就可以说服他。要告诉我，信赖的态度就是永远你要跟他讲说，信赖态度，信赖。信赖，国语要标准一点。信赖态度，对，信赖态度，因为呢，他们有时候很容易突发奇想，有一些事情想做，那即使呢，有时候父母有经验，会觉得你这个天花乱坠嘛，你这不可能实现嘛，但没关系，让他去想他的梦，让他觉得他这个梦是可达成的。特别成长过程啊，你觉得小孩不成熟，特别要这样对待他。那最后水象星座呢，巨蟹、天蝎跟双鱼，当然他们比较感性，关键词就是相同立场。无论他做错做对，你都要第一时间表达，我是站在你的立场。管你觉得他是多么错，这是个沟通超准的，第一点沟通的方式超准的。你必须要告诉他，妈，我挺你，你对的。对，但是重点是你心里面会觉得说，这样就不对呀。丢啊！可是这个就是一个话术啦，你要先让他，所以你就是父母要跟孩子怎么相处，这也是一个学问哎，超难的。水象孩子的问题是在无论什么年纪。他们如果一件事情脆弱的时候，想取得长辈们或是家人们的支持的时候，你第一句话的否定，他可能就在那个点就崩溃。所以你看我这辈子累不累？我的小孩是土象，我前夫是水象。哎呦喂！你看我累不累？蛮累。不累。你婚前干什么的？婚前他都隐藏得很好嘞。婚前就是我认同你。对。来，继续第二个。对不对？那第二个点是因为水象呢，情绪一来的时候话超多，麻烦你就专心的听哦。水象讲话呢，跟前面三个不太一样，水象讲话超没逻辑，可
可能中间也许有八成都是废话，情绪性的。但你就听他讲完，讲完之后，哎，他突然就开心起来。但他们超会讲话的耶。但是你要帮他下个结论，他们到底是多听你，还是要少讲？因为小象可能做不出的结论，所以呢，记得做结论的时候要跟他一起做决定。比如说妈妈或爸爸，我觉得你这样做比较好。你觉得呢？你一定要有加这一句。所以今天听完两方不同住跟同住的，你听完之后，你还会想要同住吗？我 OK 啊，我同住，我同住。你有没有想孩子有各自取嫁的就不一样？你有没有想过有一天，可能你儿子跟你一起同住，但是你的媳妇儿是？哦，这个卫生习惯超烂，然后每天给你睡到一两点、两三，哦，因为也没差，因为他也是对，然后每天给你睡到下午五点起来这样，然后白再到玩到白摊。如果生活环境是允许的话，其实无所谓。是快乐就好了。嗯，对啊。你是说他如果出去玩，要带你出去玩？我觉得还是要将心比心。这个进退之间，你把握住这个分寸，其实一切都交给缘分。是，它是很好的。对，我觉得。然后你再一个问题就是，婚前要真的要认识清楚。你要到人家家去，真的是观望他们家的生活习惯、风俗、信仰，是不是跟你格格不入？而你们家也让他去体会一下，是这个德性，而不是说你到我家来装腔作势，我到你家装腔作势，将来有一天结婚说啊，原来你是安呢。往哪里挤挤就拿，那就是双方都没有智慧。真的，任何的相处啦，不管是父母之间也好，小孩之间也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婆媳之间任何的关系，我觉得都是多一份尊重，对，互相尊重、互相体谅、互相包容。那祝福大家都长长久久的喽。OK， 好，快快乐乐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，谢谢，有人在，谢谢，谢谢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永远选对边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总是被称赞。新形态互动式的综艺节目，快快来订阅，按下小铃铛，不要错过哦。